台湾茶跟世界主要的茶产区类比，虽然讲量唔多，不过品质贵重。八九年来也是由我受到全世界安好的恭敬。关西罗湖的罗凤茶厂，就是我受到全世界八十人的共口厨师。提示他的罗一伦，彼度的记录也传历史，也就编写的土法书凤仪磨砂茶。在讲台湾凤茶，对安心行到强强被卖脱，又再个发展起来的故事。实际上，对台湾凤茶最大的产区，人家谈凤茶，到台三县的关西凤茶，也因多年来是因着市场的变化，经改变凤茶的风味，人家就希望改变过后的台湾凤茶，或是国际上听出爱有的精品凤茶。茶呢，也是最早在全世界风行的那个贸易商品。初到榻榻米红糖公园，关西台风产业文化馆观众罗一伦，当地讲台湾风茶股，从百年来台湾茶米，很让漂洋过海卖到国外去。我本来想说小朋友可能就在这里听故事啊，妈妈就可以去外面逛，就我一坐下来我就不走了，这样就我发现他今天介绍的这个台湾的这个茶历史，其实在我们教科书，在我们成长的过程是没有被教到这一块的，包括其实我们可能知道的茶，甚至外国就只知道立顿红茶，对台湾本土却是非常的陌生。那事实上客家人的个性就是跟茶为什么会有关联，也是透过今天的讲座就做更深的了解。介绍之一对作品来嘅，本单小爱四年咧，都了解台湾茶嘅故事。没想到自家谈到行行入神，唔盼得离开，也代表日本书嘅关系分组所所长小沙，新竹县文化局同其首长过后，加上到礼拜六日来盼讲演嘅发通。了那边也就定位就会关系太堂下，马讲到太堂下咧，就会讲吼，做厂人不看堂下穷养吼，太家就做得来了，坐得了，你比茶也坐下来谈故事吼，你啊张年就会强调讲诶，那亲友名诶，关西台红茶诶，罗一伦馆长来听人讲有关于讲茶也咩故事。最特别的是台湾，台湾有客家人有闽南人，所以呢，得茶。这个两个音会在台湾呢都共同被使用，所以呢台湾其实因为非常靠近广东，有很多那边的移民，又是来自于福建很多的移民，所以呢我们两种语系都在台湾有发展。对于17世纪东西方开始交流茶米起时，东方的尤其中国茶是方言最顶好，到19世纪以前，中国茶同世界上做得讲动手头，甚至对吉隆坡欧洲上流沙皮来讲，种茶米干呢，就像艺术品样的好所得，也同全世界用茶的发源，茶同地都同东方有动层的关系。茶这个字来自于东方，然后影响到了全世界，所以全世界的茶这个字基本上是来自于两个发音，一个发音是客家人发音的茶这个音，那这个是透过陆路运输的方式影响到世界，所以像印度、阿拉伯、俄罗斯、土耳其乃至于葡萄牙等等。罗一伦在关西罗凤茶厂的提示台，按多年来激动用心整理台湾茶米很容易发展起来的历史，到自家做阿爸过后，他主头上要马方式同新人讲，台湾其实于150年按公开茶米发展的历史，故手记下一本土墨书，按到富尼磨砂茶。那我印象很深刻的是，他去谈到他跟他的姐姐从小就是在那种茶的那个味道里面长大的小孩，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去煮茶。然后刚好一伦他这几年有花了非常大的力气在收集跟茶台湾茶叶相关的一些历史发展的一些文物，然后包括他自己也有办展览。那最有意思的一件事情，其实是他为了他的孩子，两个孩子做了一个茶叶的故事绘本。其实我从小就在茶厂里面长大，那所以茶厂的事情对我来讲是再熟悉不过的事情。那小时候茶厂就是我玩乐的地方，所以每次在做茶的时候，常常茶厂里面的茶香是
等于是整条街道上面都闻得到这个味道，这是我小时候最印象最深刻的记忆。罗伊伦太好黑托执行管理呢，对起美国图书展览一切都见，加本业还做执行产业。不过罗伯又创了百年老茶厂，技术利用无用的素材，展示台湾风采文化，创业会面的边，雕乃了全世界八十六座都市名诶。大家都市都代表关西红茶是卖多给伊。关西台湾红茶吼，莫讲太假，可能唔对哦。在东九以前，可能100多年前咯，就开始哦有外销啊，一个国际化啊，用个个贸易的行为吼。故说咧，如果诶关西台湾红茶厂的朋友做可能多吼，在红茶厂底会懂得会出国嘅。牌子，人家给他拍的，就会说能买到哪里好，就会有在拍，好比说纽约。像这个牌子，看起来有鹿的这个东西，其实这个时候是我们出口茶叶到非洲。非洲呢，当地的那个茶商，他们的 logo 是这个鹿，所以呢，就以他的形象，然后刷写在刷板上面。然后现在变成一个很特别，有些人来到这边还以为是动物园的 logo。百年前茶名外手茶商为了降低设计用木料来做，那边用铁丝梅打出，而外手都耐起都市名诶。对罗一伦阿公罗香菜起始，主同台湾茶米外手到全世界，这样是罗香菜还用丝纹来写日记，没写出而开展茶米市场有几辛苦诶。因为他是个诗人，所以他每到一个地方的时候，他就会写一首诗。所以呢，我后来在策展这个茶人的皮箱的时候，就依照他的那个诗册上面的诗，让按图索骥，所以画出来的这一个路线。那基本上他从关西出发，然后先到日本，然后搭飞机到上海，然后一路上从上海到了内蒙古，像居庸关、张家口。也喺茶米佢裝開時啫，佢頭都外銷，哦，全部都外銷到外邊去，到國外去啦，哦。所以佢以前嗰時啫，也台山線也嘅富春，哦，佢譬如講太湖啦、石潭啦，哦，都有嘅三灣，哦，都有一個北埔、峨眉，哦，甚至嘅龍潭、關西，哦，也帶全部都係生產產業最大嘅位數。所以個頭輩嘅做茶人，大部分都係啲客家人。内飞茶具厂吴志粉厂喺台湾凤茶育种中心，前粉厂长郭群福去年退休过后，还加上会有茶农为抢购机，而让个庄种得出也做得出好茶。年轻日本人本来向印度、西南买凤茶，还要到台湾种凤茶过后，日本所谓吴志粉厂的前身就传入来，更是流行阿萨姆凤茶，台湾无一太育种，由内统统育种。台湾的红茶最主要的发展。一个最大的转变是日本人到台湾的时候，那日本人其实因为从明治维新之后，他就开始西化，西化之后就他们就喝很多的咖啡跟红茶。当他来台湾之后，他就想到，那我可不可以在台湾种？在台湾种，我有两个，可以自己喝，可以卖到国外去。早期的时间吼，就会讲，也港茶原因就归港茶园哦。那做茶都会做茶工厂，也就专门做茶。哦，那跟人哋种茶人就摘到个茶叶，都会送去个制茶工厂去卖本地。哦，自家冇办法讲来做茶。哦，刚刚个几天也做唔得，哎，自家来做茶来卖，做了自家食就可以了。哈、哦，年菜茶米系专卖之，用亚花来讲，很多从农分利，也做讲茶农抢富集种茶，按手搞本茶厂来做。不过到民国60年过后。台湾经济发展起来也，人工成本渐落渐出，台湾凤茶逐年经营没太，一直到政府持续转卖之，本茶农切割了种茶同做茶，对办法无良茶做起事，民间做茶功夫越来越好。今年太地通从南投出身东洋从上海，这样是五次想发展新的产业，想来种茶，台茶18号都好哈佛的市场，因为他是在民国88年的。6月命名的，那时候根本没有九二一，台茶十八号的命名，是我们从民国40年开始育种，一直放在那边。那刚好我们的余石分长有位何分长何信凤分长要退休了，那他在这里当了23年的分厂长，
刚好遇到红茶最没落的时候，都没有命名新品种。我们想说，我们就命名一个品种给它当纪念。我会用太空虫一生产，鼓励一下个茶农去给生产，去给支出，然后去给人卖安样。哦，也都获得也个政府，也个讲也个民间企业的投入。哦，本也安样个台产十八号个名声就打出来。哦，过一下就转型成功了，这样进步一个林业坛的个日月潭红茶。五十个茶农气氛我还记得，九年在后，去天水单位溜溜小小离开耶。不过蔡天颖还好过年嘞，他甲讨论过后决定来种茶。五十分厂计用是主角，俺都好有台茶十八号，种啊种诶，专用种下去，要不二十年嘞。九年一，蔡天颖，他甲木茶木隆隆棒锵锵诶啦，靠你甲木诶嘻嘻来，张相公恩样诶想法。细汉俺老公是伫啊出产的啦，啊挨迄花店家里呀，啊佮讲，咦用摘凤茶，讲哎呦有凤茶，家家户户都有吼，每一个家庭拢都有诶凤茶，拿起来做，摘一心两叶去做，卖家私就卡清好。其实我喝过世界各国的红茶，我们的十八号确实非常的特别，它的本身不用加任何的调味料，也不用加任何的我们的香草植物，它就有天然的香气。所以说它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品种，所以说我们从九二一之后，我们就开始慢慢的在复兴我们的产业，从刚开始复兴不到200公顷，到现在全乡种植已经超过600公顷了，那表示我们还有600公顷可以再来努力。茶桂厂五十分厂是对印度泰国三十片的阿萨姆种园来育种，三十年整批育出台茶十八号。五次全乡十种有1200公顷安分的凤茶茶叶，下后茶米三人麦田各种槟榔，也没认真要台茶失败，你随后也得凤茶品种，要天天将凤茶赶到转来。就我们全世界来讲，我们喝红茶的人口超过60%，所以红茶的市场是相当的大的。那再加上我们有得天独厚的环境，得天独厚的品种。那只要我们把品质安全做好，我们的红茶真的是不用担心它卖不出去。所以说我们现在有越来越多的青年返乡来种植我们的红茶。王伟文是台湾青后生农会总干事，很多年来他看到近来见到后生农民转到家乡来种茶，带转新的观念新知识，甚至新的做茶技术也有。今年为台湾凤茶和东友成立合作，所想种茶就赚有钱。你是半岁强的农民，王朝为最厉害，为了做好凤茶，他同家爸是忙得多钱，资产还要申请爱手认证，很多去观光工厂。像过年过节送礼啊，因为很多人他们在送乌龙茶的时候，也送了一份我们的红茶。反而他送了连续两三年之后，反而回来询问度的只有红茶，所以这样让我觉得，这个区块其实好像还有很大的发展空间。可我觉得，因为做品牌，你的最重要的还是品质稳定，所以我们一直觉得，你最好的行销模式其实就是先把你的品质稳定起来。然后你看全台湾，包括一个乌龙茶的茶企。哦，记得为强行乌龙也好，也讲也个新品种也好，记得为哈茶，记得摘来做也个凤茶。哦，当然记得凤茶个香气、滋味也无重用啦。哦，但是也都证明讲，也凤茶都台湾来讲，哦，也当地个消费者去喜欢它。从九二以后，台湾的凤茶又开始再个兴起了。台湾凤茶这个发展起来，生产和做茶方式都改变了，每天才会落到国家茶米的市场。生下来下同观光结合，像年夜谈要当到国际迎客，未来也游览，本单就当机会发展。五十乡农会的凤茶体验馆，斯特基亚医院，安顺高特年会开张。我们未来要成立一个日月潭红茶的体验馆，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观光工厂，那也让我们来自海内外、国内外的消费者，除了可以喝到红茶之外，还可以看到整个红茶的制程。在思考台湾茶的时候，不是只有用单一的角度去切入，而是说我们的市场如果在国外，我们过去如果深受世界所影响，其实我们现在反而要更开阔心胸去了解世界，然后呢，了解越。人家说越在地越国际，相反的，越国际
有时候也会越在地。无论关系，两年的谈风茶都顺带产业变化头发展。面对国际市场，台湾外销量无安泰，需要发展国家精品风茶本钱，继续去研究改进，也采取精致好茶米，透过之方也展现得出同样无穷样特色。